但是有些人他是可能做了一些违法的行动，但是绝对跟其他绝大部分的人是没关系的，绝大部分人都是爱好和平的，都是以坚持啊用非暴力的方法来表达我们的诉求，所以把整队人整一班人把它定性为暴动，都是对我们啊一个侮辱啊，对我们来说啊是绝对不能接受的啊。头版挑剔也是不能接受，现在我们觉得他所谓战魂只是不会恢复恶毒而已，这个条例还是在未来的一年在立法会的随时可以恢复的，所以如果他说具体是没有分别的话，为什么不索性的把它撤回，跟2003年的国安条例一样，2003年的时候就是全部的撤回，坚持下去，坚持下去才有希望啊，那是最重要的。好，谢谢何俊仁律师。